欢迎收看《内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嘟嘟。玩射击游戏，你是喜欢5v5小型队伍的互相对抗，还是那种超多人的混乱战场呢？我是都没差啦，毕竟我的准度就摆在那边。最近呢，就有一款主打多人阵营对抗的射击游戏，预计在19号开始封测，而且呢，还是最近主流的快节奏科幻风格。你已经加入愿望清单了吗？Leap 是一款强调快节奏的第一人称多人对战射击游戏，玩家将成为一位雇佣兵，为自己效力的组织奋勇杀敌，努力成为一位精英级的专业佣兵吧。游戏中有两个阵营可供玩家选择，不管是地球防御、联合同盟，或是反叛军、异星人组织，基本上都是为了庞大的任务报酬来卖命。玩家可以和队友一起合作，使用威力强大又酷炫的武器作战。而每位雇佣兵都配备了私人载具，方便玩家快速移动，在地图各处与对手开战。也有特殊的道具，让玩家爬到高处，体验不同的地形地貌，并执行多样的作战方针。游戏预计1月19日进行封测，并在2月开启抢先体验。有兴趣的玩家别忘了先放进愿望清单哦。